近国内汽车圈有2个灵魂提问，直接给小编看懵了。156万公里的秦 Plus 加速器异响正常吗？85万公里的秦差速器响了要不要修？小编盯着屏幕反复确认，这到底是来吐槽质量，还是变相炫技啊？毕竟正常人谁能把车开成永动机？普通家用车1年顶破天跑3万公里，8年也就24万公里，156万公里，你是绕赤道跑了40圈，这哪是开车，分明是把车当成生产队的驴在造啊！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星球热点，国际大事从不缺席，舆论场中抽丝剥茧，聚焦独家中国资讯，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。首先明确一点，156万公里的这辆比亚迪的确是一辆网约车，但帖子一出来，还是让不少网友坐不住了。先不说别的，150万公里的网约车，按每公里2块钱算，早挣300多万了。这车不是印钞机是什么？当然，除了羡慕的，也有不少吐槽的，直言150万公里炸了，我都得夸他想得有气势。说实话，这话说的一点毛病没有。不过玩笑归玩笑，这事儿恰恰戳中了比亚迪的核心口碑，能被网约车司机集体认准的车，皮实耐造就差刻在车标上了。要知道，网约车圈可是汽车界的终极考场，自带双重测试 buff， 一是质量耐久测试，24小时2班倒连轴转，比车企实验室的耐久实验很多了；二是性价比测试，司机靠时间挣钱，车坏1天就少1天收入，维修费贵一点都肉疼。早年网约车都是轩逸、卡罗拉的天下，现在满大街跑的都是秦 Plus 和 EV 元 Plus， 能拿下这个编制，可比任何广告都管用。不少品牌求之不得，偏偏有人拿网约车给比亚迪贴标签，说影响高端化，这点小编真不认同。国外奔驰、宝马、丰田阿尔法不也是网约车吗？照样不耽误人家是豪华车。所以小编觉得高端不高端，从来不是靠使用场景，而是靠技术硬实力。不过比起高端化争议，更多新车主关心的是实打实的问题。比亚迪用的磷酸铁锂电池开久了会不会衰减严重？网上总有人说不到阈值不给换电池，开3年就剩80%续航，这到底是真的还是谣言？口说无凭，咱们直接请3位跑了高里程的老车主现身说法。第一位是驱逐舰120千米版本的车主，这车开了3年半，总里程14万公里，其中纯电里程就占了12万。车主说，从20%电量充到满电，慢充还能充16.8度电，和新车状态几乎没差，压根儿感觉不到衰减。在他眼里，这车就是纯纯的工具车，8年就交废铁，没智驾，没高级感，但除了这些全是优点，务实的让人发笑。第二位更狠，是秦 Plus DMI 1200千米的网约车车主，总里程直接干到26万公里。这车是刚上市就买的，当时本地网约车要求车价12万以上，特意选了120公里减配版。为了省钱，天天在家充电，生意好的时候1天2充快充。车主坦言，动力系统从没掉过链子，就2个小毛病：油箱盖自动打开，去 4S 店刷系统就好；空调偶尔有异响，响一下就没，不影响开。他还晒了充电桩账单，算下来电池还有18度电，春秋天能跑100多公里，主观判断完全没衰减，放心造，没问题。第3位是2018款唐 DM 车主，总里程8.5万公里，其中纯电跑了6万公里，算下来至少600个充电循环。这位车主是个急性子，起步必大脚油门，高架没监控就超速20%开。即便如此，现在纯电还能跑80到85公里。他也实话实说，电池确实有衰减，但程度特别小，关键看充电习惯。这里给大家画个重点，按比亚迪手册要求，1到2周做一次慢充、满充满放，让电池均衡，能有效避免磷酸铁锂电池压差问题，延长寿命。这可是老车主亲测的干货。还有个更绝的案例，小编做网约车时偶遇一位师傅，开的是2019年款秦 Pro EV，车龄快7年，年跑10万公里，总里程接近60万公里，满电还能跑300多公里。不少人认为是衰减严重，其实师傅买的是最低配，当年官方标称续航就401公里。要知道这可是6年前的电池技术，现在的刀片电池能量密度、安全性都提升了，衰减控制只会更好。网约车师傅们的评价很实在，
开着省钱，毛病少，能挣钱的车就是好车，这话可比自媒体测评真实多了。也难怪比亚迪最近搞了个新操作，成立了专门针对网约车、出租车市场的独立品牌领汇汽车，首批上了4款车，都是秦 Plus EV、汉 EV 这些成熟车型的换标优化版，电池耐久直接拉满，标称支持60万公里循环寿命，精准匹配营运需求。小编觉得这招太聪明了，既保留了网约车市场的口碑背书，又避免了刻板印象影响家用车品牌形象，两全其美。这边国内还在调侃比亚迪是网约车专业户，那边比亚迪已经坐着自有滚装船在海外市场杀疯了。就在最近，比亚迪自有滚装船比亚迪长洲号抵达阿根廷萨拉特港，这是首次用自有船队向阿根廷大规模运车，标志着咱们中国车企在拉美市场的物流都能自主可控了，底气直接拉满。这款长洲号是比亚迪自有船队的第2艘，未来会组建8艘现代化滚装船，每艘能装7000辆车，目标2026年靠自有船队运输100万辆车。而且比亚迪在阿根廷也打了一手好牌，进口车型符合当地新能源政策，能免35%的进口关税。2025年刚在当地开了直属分公司，不找总代理，自己管营销服务，深耕市场的决心肉眼可见。这操作可不是第一次，去年5月，首艘滚装船开拓者1号就带着5400多辆比亚迪车抵达巴西，刷新了当地港口单一品牌到港纪录。现在巴西工厂也投产了能组装海豚青春版、秦 Plus 这些热销车型，产量都快2万辆了。2025年比亚迪全球销量约460万辆，纯电就卖了226万辆，海外市场功不可没。可能还有人酸，比亚迪也就国内卖得好，国外没人要。这话放在2024年之前，或许还能杠2句，到2025年底还这么说，纯属无知。数据说话，2025年1到11月，比亚迪出口87.8万辆，同比暴涨144%；11月单月出口12.8万辆，增幅313.4%，已经进入全球119个国家和地区，在巴西、土耳其、意大利、西班牙，新能源销量稳居第1，新加坡更是拿了全品牌销量冠军，在11个欧洲核心市场，销量直接超过特斯拉，这战绩够硬核吧？最让人意外的是迪拜这个遍布豪车的城市，比亚迪居然也烂大街了，走几百米就能看到比亚迪汉，宋 Plus 也随处可见，甚至连出租车都是比亚迪。截至2025年10月，比亚迪对阿联酋累计出口27484辆，插混占比74%，刚好切合当地高温长距离通勤的需求，月均销量800到1000辆。更狠的是售价，在迪拜比亚迪直接翻倍卖，原 Plus 卖14.99万迪拉姆，折合人民币29万多；2025款汉 EV Premium 版卖19.99万迪拉姆，近40万人民币；2024款汉 EV 更贵，接近46万，海豹卖30多万，宋 Plus 卖23万多，就连最便宜的2026款秦 Plus DMI 都卖7.49万迪拉姆，国内是7.49万人民币，差了1倍。有意思的是，这款秦 Plus 在迪拜也当网约车，在机场跑滴滴，算是把网约车身份带到了国际舞台。更惊喜的是，仰望 U8 也进军迪拜了，在当地卖65.09万迪拉姆，约130万人民币，和国内价格差不多，就摆在比亚迪 4S 店里，和其他车型同店销售，在一堆好车 4S 店中间照样亮眼。这才是高端化的正确打开方式，靠实力说话，不是靠玻璃场景。不止迪拜，埃及市场也被比亚迪拿捏了。在国内快被遗忘的 F3， 在埃及是网约车主力，还挂在 4S 店巨幅广告上。小编的一位朋友在埃及遇到同款原 Plus 车主，对方居然是从深圳工厂自购海运到埃及，车价14.7万人民币，运费税费3.5万，比当地买省了3.5万，妥妥的海淘神车。这位埃及车主说，当地油价看似不贵，但对本地人工资来说压力大。加一次油要100到143元，充电只要20元，成本是油车的1/5。即便埃及充电桩不算多，他开了4.4万公里也没半路断电，甚至还敢用辅助驾驶。要知道埃及路况混乱，
划线模糊，车辆乱变道，这足以证明比亚迪的稳定性。想起小时候，邻居开辆进口车就觉得高不可攀，说打工一辈子都买不起。现在再看，比亚迪10来万的车能遮风挡雨，皮实耐用，海外还能卖翻倍价格，成为豪车圈的新势力。有人还在阴阳怪气，开比亚迪没面子，却不知道咱们的国产车早已在全球市场扬眉吐气。从156万公里的网约车到迪拜街头的高端车型，比亚迪用实力证明好车不怕造，口碑靠实测。所谓高端化，从来不是靠贴标签，而是靠技术、靠耐用性、靠全球市场的认可。看着中国汽车从追赶到超越，这种自豪感真的太奇妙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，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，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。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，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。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